第一，我们讲的就是青花材料。康熙时期用的青花料，一个用的是朱明料，也有用的是泽料。而宣德时期用的是什么呢？用的是苏麻离青料。这两者之间明显在材料上是有不同的那么我们中国的泽料也好，这个朱明料也好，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含铁量低，含锰量高。而宣德时期的苏麻离青，它最大的特点是什么？是含铁量高，含锰量低。所以呢，我们看到它浓重的地方，总会颜色呢要暗一些，要黑一些。这就是两者之间最大不同的地方，是我们讲的材料。第二，就是它的款制那么尽管我们讲康熙时期它用的是楷书，但是宣德时期用的是谁呢？它是仿照永乐时期的大学士沈度的书法，这种晋唐小楷来写的，所以它的字体显得更加的苍劲有力。这就是我们讲这个字体本身两者之间呢也有一个不同的地方。第三，就是这个宣德的双圈它往往要比清代的这个双圈要来得要粗犷一些，而康熙时期它仿制的话，它比较注意，所以双圈的话呢，第一，它比较的匀净，就是说粗细基本相等，而宣德呢，它会出现深浅粗细的现象，甚至有停顿的现象。而康熙时期呢，这种现象相对比较少。康熙时期有一个特点，大家要特别注意，它不仅在官窑瓷器上有，在民窑瓷器上也有这个现象，就是说它有一道这个圈有一道颜色深到浅，有一道就是浅的。而宣德不一样，它有的时候两个都深，有的时候也会出现深浅这个都是我们的细节的一些变化，是需要我们大家去注意的这个呢，就是我在这儿呢要特别提醒我们镜头前的朋友要认真注意的。除了我们讲这个康熙仿这个宣德以外，其实明代还有仿宣德的。比如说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件东西大家要注意，这个呢只不过它的空间要稍微大一点，没有用这个缠枝莲花这个纹饰，只是在中间盘心画了一个莲花。但是大家要注意它的外部大家注意它的外部，它的外部呢依然是按照宣德的这种绘画技法来这么画的。来注意一下，看见没有？同样是用的双圈，大明宣德年制，大家注意，也是楷书，写得非常的正规，规规矩矩，方方正正，看见没有？那么大家要注意一个问题了咱们问题就提出来告诉大家，这个
这个缠枝莲花和我们刚才看到的康熙、宣德这两者之间比较起来呀，这个缠枝莲花呀，它的渲染的方法似乎有些不一样啊。它的渲染是先勾轮廓线，然后在里边进行渲染的，我们叫什么呀？勾勒平涂，这是我们一个专业术语。这个镜头前的朋友不知道啊，你对这种专业术语是不是熟悉？但是不熟悉的话，我在这儿提醒你，要熟悉这个专业术语的。凡是进入了勾勒平涂或者叫单线平涂这个范畴，大家要注意年代发生变化了。这个款写得非常正，这个外边的绘画技法不是用的一笔点画，那么这个是什么年代呢？告诉大家，这是正德的正德官窑的官仿官。那么这个问题提出来啊，第一是我们讲这个青花的勾勒平涂、勾勒渲染，它用的什么材料呢？用的我们瑞州上高县的石子青，这就是典型的石子青。石子青只能用勾勒平涂的技法，才能达到它预计的效果。如果单线的勾勒，是不是可以呢？可以的，但是达不到仿宣德的效果。实际上这件东西啊，也是正德官窑仿宣德的一个杰作。那么我们看看它的正面，就看得很清楚。看见没有？这个上面的青花颜色呀，是那种灰蓝色调的。这个是一个标，看懂了正德，你就看懂了这个平等青和石子青之间的关系啊，这个呢是挺重要的。还有一个就牵扯到一个我们讲的回青料啊，明代嘉靖的回青料，这就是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啊，必须要注意的一个问题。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跟大家刚才讲到一个问题，叫官仿官，请大家注意，官仿官啊，这个名词呀，也算是一个专业术语，但是它与年代有关。我们刚才这个刚才有个朋友又是大清光绪年制，这个就不对了啊，这可不是光绪啊，这是明代的正德呀。这如果要提光绪的话，这个就错的10万8千里了。这是明代正德的一件东西，而且刚才我提到官仿官，明代官仿官是什么时候开始的？我来告诉大家。这件东西啊，是我们景德镇啊这个古陶瓷研究所啊，陶瓷研究所考古发掘出来的。我们看到的这上面看见没有？一个是落的大明成化年制，一个是宣德年制，它的纹饰造型完全一样，连口径大小都一样，但是落款落的不同，落的是宣德年制和大明成化年制。那么这个就告诉大家，从明代成化开始就采用了官仿官了啊。这个呢是我们在研究啊学习的过程当中，通过考古发掘掌握了这第一手资料，知道了明代从成化开始就开始官窑仿官窑了。那么所以我们在很多时候忽略了一个问题，是吧？
认为这个官访官的东西啊，过去我们都不太重视。我记得2001年我们有一个拍卖公司，有一个牌儿，上面画的是松竹梅岁寒山友的青花牌儿，它的纹饰和宣德的纹饰一模一样，只是局部有一点点的变化。它的底款落的也是大明宣德年制，结果呢，拍卖公司把它标的是大明宣德，其实那个不是宣德年制，那是一件标标准准的大明成化官访官。大家不要这个误解了官访官的意义官访官和官窑是一个概念。说成化，大明成化年制就高贵的不得了，底下落宣德年制，就是不能和它同日而语。如果有这种看法，那就错了。其实它们是一回事，只不过你看得懂看不懂，这是一个大问题。你看懂了，它和成化有什么区别吗？一回事儿。所以我们在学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些细节问题那么要把这些搞懂了，那其他的问题就迎刃而解，这是我们必须在学习的过程当中要注意的一个问题。另外呢，我们在学习这个过程当中，在鉴定的过程当中，要了解到不仅仅是明代有官访官，我们有刚才给实物给大家看了，一个是明代正德有官访官，成化有官访官，还有我们康熙、雍正时期的官访官我记得我们曾经带我们的学儿到这个上海博物馆当时这个上海博物馆那个副馆长叫汪清正先生汪老师，可惜现在故去了也是我们这个古陶瓷的专家曾经呢把他们馆藏的这个康熙仿宣德的瓷器一对儿一对儿拿出来给大家看，让大家学习观摩。这个让人非常惊叹的是什么呢？上面的纹饰和这个宣德时期的纹饰如出一辙，这就是让我们感到非常惊叹的地方。因为康熙时期的御窑厂，它有这个条件，从内库拿出这种东西来去参照、去模仿，所以得出来的结果它是完全一致的。只不过大家要注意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刚才我讲的，用的材料是不一样的。什么材料？一个用的是朱明料，一个用的是苏麻离青。如果你能分得清材料使用的不同，那么你就很有可能把这些问题在你观察的过程当中就能把它很仔细的区分开。我们镜头前很多朋友对这些东西呢他是不太注意的，包括刚才有些朋友提的一些问题看起来这些朋友对学习跟认识这个理解还是有很大的差距。因为你要知其所以然，你就必须要把这些东西搞明白不能患得患失，这个肯定是不行的就凭你一朝一夕，那滴水要成冰的话是非一日之寒呀。如果你脑袋清爽懂这一点道理的话，我相信你也不会说出这种观点来所以这个问题很重要。那么所以我们在上海博物馆里边受教育其实是挺深的，其中有2个问题我告诉大家。第一，这个汪馆长当时其实他也是对社会上的一些反应很清楚，就提出了我们海外很多朋友提出来，御窑厂
不计工本，生产出来的东西一定是最好的、顶尖的，不存在有变形、歪瓜捏枣的现象。那么我们汪馆长也是很风趣的，当时就拿出这个明代的东西来，尤其是这个永宣的东西，当时就在玻璃罩上扣下来给大家看，没有一个是平整的，这就有力地说明了明代时期不计工本，那只是一说，但实际上水平是达不到那个水准的。但是清代不这样，清代的器物是非常工整的，东西扣在玻璃板上几乎都是平的，当然也有一些不平的，这是我们要讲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这个青花的材料，两者有区别。但是我们清代的康熙、雍正、御窑厂的这些工匠们是出类拔萃的，非常有智慧。就包括我们现在拿在手上给大家刚才看的这件东西，他想尽一切办法要做到像苏麻离青那样的效果，他尽自己的努力去在做，做得非常好啊！这种效果给你的感觉啊，这个我们将来在拍卖的时候可以把这东西再给大家仔细看，镜头推到前面给大家看啊，颜色做的一流。我们在上海博物馆看到的那些东西，康熙、雍正仿的，那真的让人叹为观止，和真的宣德时期的东西放在一块比较，如果你没有一点点的基本功，给你看你一定分不出来，难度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对我们每一个学者来讲是比较震撼的。这就给我们提出了一个要求，要求我们学的人一定要认真细致去观察，把这种知识要长期的积累起来，这样你才能有进步，不然的话你是很难做到一步到位的啊，这是一个问题啊。我再给大家看，再给大家看一个什么呢？啊，我来再给大家看一个是在我们市场当中出现的。这件东西啊，这个我们可能镜头前朋友已经看到了啊，这是一个碗心里边，碗里边是一个石榴，外边呢是青花缠枝莲花啊。这个纹饰啊，在我们宣德时期呢，应该是比较多见的啊一个装饰纹饰。那么这是第一，我们再看下边啊，这是从它的侧面看的，这是碗心里的啊，这个两个石榴。我为什么把碗心专门要放这么大给大家看啊？请镜头前的朋友你们认真仔细的观察，等会儿我再给答案。这个我这个好像老师要滞后一些啊，滞后时间还挺长的。大家仔细看啊，这个纹饰，这是它的外面啊，是连瓣纹啊，连瓣纹，中间看见没有？底下落的是双圈大明宣德年制款啊，就这么一件东西。这个我已经从侧面到里边一直到底啊，都给大家看了啊，这一件东西。那么我不知道这个镜头前的朋友你们有什么评价啊？有什么评价？你们认为这件东西怎么样？
啊，你们认为这件东西怎么样？啊，这是它的款，我都把款什么都放出来了给大家看啊。而且我明确的告诉大家，这是海外一家大拍卖公司拍的，被我们国内的买家买进来了。啊，这件东西。啊，就这一件东西。那么这件东西呢，我跟大家坦白的说啊，有些时候没有评价，看不清楚，没关系。这个我们因为不是什么仿的东西。这件东西呢，在海外拍的时候呢，它就标的是宣德啊，大明宣德。那么拍进来以后呢，在我们国内的市场曾经流通过，那么也是按宣德的。而且买家呢也是按宣德买的，那么当然也难能可贵的是，这个买家呢还挺信任我的，然后买完了以后给我看，看完以后呢，我个人的评价，这件东西呢，应该离宣德还是比较远的，啊，离宣德比较远，但是慎重期间呢，我还是最后呢请耿宝才先生呢再看一看，啊，那么这个我们得出的结论是什么呢？这个结论啊是清雍正时期的官仿官的瓷器。最近香港佳士得拍了有一件相类的东西，是刘阮雄拿出来的一个大明宣德的一个同样的纹饰的一个碗啊，当然拍多少钱我们不去管它啊，这跟咱没关系。我们在研究这个本身。那么这件东西啊，就是当年流入国内的啊这一件东西。那么这件实际上是清代雍正官仿官，和刚才我们讲的康熙仿宣德的，都是属于水平比较高的。当然，刚才我有一个朋友应该是清仿的啊，这位朋友的眼力还是不错的，的确是清代人，但是。我告诉大家的是什么呢？一个，大家不要忽视了，清代官窑它也会仿这些东西的，而且仿的水平不低。这在我们传统的，包括我们以前在这个培训过程当中啊，都不太讲这一部分，因为什么呢？见的还是不多，啊，见的还是比较少。那么随着市场的流通，啊，资讯的这种发达，我们越来越多的见到了这样东西，甚至我们有些朋友啊，有些我还认识的朋友，在香港买这些东西啊，简直是奋不顾身。哎呀，这个冲劲儿啊，真的是非常的钦佩。但是呢，有一个问题，这个啊，很多东西啊还是有问题啊，还是有问题了，啊，还是有问题了。所以呢，这就是啊，我们在这个学习和研究的过程当中，如果不能掌握清代康熙啊，这个上次我看到我那个朋友买了东西以后呢，我真的只好